我叫贤妻心肝定，我拢传班上惊声。你请入来，我知影，无打传我妄行，传我妄行。金鼓听着，口甲天，手甲夫君哦。你惨无义啊，恁某甲你同做去，来去请受夫君哦，通无买钱啊！老鹰听着目眶红，贤妻你是查某人啊，半山半岭无稳当，我来去你仙路唔通诶，沿路加尖诶，甲做线，千山万岭我愿搬。就叫夫君哦，免伤寒。课场压袂，咱落看看。恁某沿路受鸳鸯，夫君袂钱付课场啊。人要讲明，讲亲像。我通做一个状元娘啊！老鹰听滴哦，有担当的贤妻行李款十无装啊！发落透早，食一顿，食红毛蛋出了门哦，红毛蛋出了门啊！清早起来，天昏明，老鹰夫妻要上京。红毛半山哦，甲半岭，沿路车手往我行声，夫妻直行，手尖子，哪行金鼓口甲天。全望天公哦，三宝庇我君得袂负可记啊！天公神明都有声，保庇我君上惊声。我第一半山八岭，都予我君哦中个头名，我君中头名心肝。某行到五梁山，太白金山路千万般。若无明火甲对赶，老鹰袂当做大官。太白神仙下分推，画两只虎。哪有别五堆，红某都一人一位，3年过了才会做对，也无袂富贵。两只白虎向解解，张牙舞了哦，直落来啊！老鹰看着可怜呆啊，金花着惊大声哀，两只虎来恶刺刺，老鹰着惊口甲啼，袂过来因某，就安尼去路向北直进咯。后来你无伊，金鼓对南。直直走，后面好高咯，乱草草，金鼓哪走，沿路口啊，我军好吞落后，别到山岭，到边
金箍目屎泪盈无香啊！我阮是老鹰，若免想咯，免想要上京赴考场啊，免想要赴考场哦，心肝。金箍看君，可怜呆，好打无去路，阮死我知，倒转要来找翁婿，找看有死手无，通收买无，看有通收买无。金箍若行，真可通，倒转要来找因翁咯。我君若死，无所望咯，看我将身咯，要靠啥人啊？将身要靠啥人啊？金箍倒转，无啥事，无看我君咯。的心思，再讲南山的土地，化作老人指点伊，土地化作老大人，老甲喙手哦白苍苍啊，就叫小姐真可疼。我听你口要找翁，恁翁姓老名叫英，好好吞咯，明明明，你搭口也无路用啊！人讲见死哦，不礼服生咯，金箍听着老目屎，也袂晓问我倒落来咯。我君若假死，我是晓兄弟哦。若无死手的，通学我代咯；若无通收爱咯。我君晓兄，好家去心肝啊！看无心肝哦，的心思，我打甘愿自尽死，阴间要来去找伊，就叫夫君着斗阵，你打留我袂出落心咯，若要带我就就紧嘞，唔通放杀我可怜，夫君着斗阵嘞。经过一时，要掉豆，无红无婿，袂出头。南山土地过来搞，娘囝目屎唔通流，一只狗遐都要命。你若去找恁大兄，那3年满就知影。后的富贵唔免惊，我老人甲你点醒，你是先苦你晓甜。恁我家你。赶紧去，你若咱是93年哦，恁兄嫂伊歹是歹，你若忍耐3年过就知。老人甲你讲实在，日后你会真遐歹。金箍听着目眶红，我头要问看无人。这是神明哦，来托我梦，讲我落落到山东咯。神明来教我点醒。讲我落咱是3年，甘愿翁会过小见，讲我先苦你晓甜，哪个等3年？